老捷达的空调有多凉啊！1档挂霜，2档冻伤，3档看见北极光啊！车载空调只有2种，一种是老捷达，另外一种是其他。曾经甚至有车主因为空调太冷去 4S 店报修的，店员告诉他，你开1档就挺好的。那为什么捷达的空调会这么冷呢？第一是因为捷达车上面没有空温器，只要打开空调它就死命吹。第二是因为老捷达加的冷媒是 R12，这是之前所有冷媒中最猛的，在90年代经常被用在大型冷库中，冷库用到车上面，冷不冷问一下关节炎就知道了。另外还有一个缺点就是不太环保，所以之后基本也都被禁用了。